老兄，哎呀，今天啥日子了，都卖小鸡呢？今天鸡不便宜吗？多买点，你回家做风干鸡去。这不巧了吗？你老婶也要吃风干鸡呢。不好，给我老婶拿2只得了呗。这只也给你，你拿回去做了吧。这两天我挺忙的，也没工夫做。行，老叔，做好我给你送去。把小鸡从中间劈开。做风干鸡，把里边的肺子和里边东西全得整出来，整完了都给它喷上白酒，腌它15分钟，炒个盐，黄椒它就香叶，炒好了盛出来，再磨碎的。把盆底下先撒上盐，小鸡放的，多放点盐，腌这48小时，剩点给倒里。腌好了，给起起。用签子给它穿点的，给挂上，都挂好了，放上风干半个月。明天老郑家徐子燕，于哥咱家帮忙去，你眼睛贼点啊！怎么的呢？于二妹明天也过来，看来你告我一声啊。呀，你还惦着他了？用井麻酱水泡5、6个小时。就你那小鸡二妹能喜欢你啊？你那咋还没成他的小种女啊？哎呀妈，他俩还干起来，看谁能干过谁。给谁了？给谁了？哎呀，老回来！高！哎呀妈，泡好了放干鸡焯水，起锅烧油，把姜放里，一边做汤下锅，扒拉扒拉，倒入井麻凉水，盖盖先炖68分钟。于哥呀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咋的了？他俩干起来了，掉河里了，快点去吧。哎，又咋的了？在哪儿呢？能搁那儿吗？你使劲，你干啥呀？没事吧？这小气了，我指去。他跟你抢人，你俩出我咋的？我不你干，我自己干吧。妈呀，这也没分胜负的。要我做饭在这吃吧。给我洗洗换身衣服去。你快点，汤，去点配料。来点味素，再炖20分钟。起锅了，大蒜炒热，炒入鸡火，来点蚝油、老抽，倒入芝麻凉水，来点味素和鸡精，配料倒里。上回得完老爷们老叔这菜做行不行？太行了！我老婶呢？你老婶跟朋友逛街去了。那行了，那一会儿回去给我老婶拿点。哎呀妈，好饭的。哎呀，还得这玩意儿，到嘴就得劲儿啊！老叔，快尝尝我的风干鸡来。好嘞。就这味儿。啊，哥，这还哏啾挺好啊。这小鸡上来就哏啾的，好不好吃了就？你吃的真快呀！妈，老师你扛水泥去了，整一身灰呀。哎，给你勺炕了。扒炕你咋没招呼我呢？咱俩这鸡肉真好啊！那扒炕你能干吧？那明天带你上泥抄去吧。是不是牛肉干再煮啊？海涛，明天咱俩得早点去。明天我也得去帮忙活去。你也不帮我搭炕去吗？老叔，你白改日子后悔你这大炕，你让我帮忙去。哎呀，哎，这小汤真鲜亮啊！别瞎扒拉。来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来老舅，哎，大一口啊。那明天大鱼是不是有大肘子呀？还溜溜段呢？还有，我得早点去。